最大的一个优点是什么？嗯，好，容易睡着。想法比较多。最想对粉丝所说的一句话是什么？注意身体，多休息。对，其实现在已经2020年了，总结一年就是想对粉丝们说，注意好身体，然后好好学习，每天都加油。今年你最想突破的是哪一点呢？不会赖床这样。想突破可能希望能够写出更多的歌吧。